Hello， 大家好呀，我是小甜甜熹薇。又见面了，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新朋友。喏，他的名字叫星星海，漂亮吗？我喜欢大海，喜欢星空，也喜欢夏天。vivo S60刚好有我喜欢的一切，把它一整片的星星海都放在了里面，像阳光洒在海面上，细闪流动的感觉，干干净净的，又有一点点小的浪漫。我们每个人就是一颗会发光的星星，每个人的光各有各的亮法，各有各的频率。那些我们身上和别人不一样的地方，就是我们每个人独特的星光。容易满足，让我们看见很多生活里的小美好。搞怪抽象，是我们赶走无聊的魔法。爱自己呢，是让我们更快乐的小机智。就是这些零零碎碎的闪烁，让我们亮出了不一样的光。就像现在，看看周围，我们每个人身上都有光，不必成为最亮的那一颗，但你的亮法全世界独一份。说到光呢，vivo S60的3个配色都很适合夏天。这个是初夏绿，光是看着它就有一种满满的氧气感，像在下过雨的森林，整个人都变清新了。还有这个仲夏夜，光是听名字就陷进了夏天的晚风里，就像现在在海边，在夏夜，在晚风，是不是很舒服啊？就这样放空自己，感受此刻的宁静，时间也变得慢了下来。还有一个最重要的，星星海，光是握在手里，就像把闪闪发光的一切都握在了手心，看着它，心情就超好哦。vivo S60这次也为大家准备了超多的惊喜，敬请期待。我也把全网征集的 vivo S60星星海故事带到了现场。我们或许不是最耀眼的存在，但也有属于自己的微光。我们喜欢自己，不是因为多完美，而是因为看见，也接纳了自己所有的模样。好的，坏的，胆怯的，勇敢的，允许按照自己的轨道和节奏往前走，自在生长。我在这里想谢谢你们，愿意把这些分享给我。我喜欢我有独特星光，谢谢大家。没错，这个爱拍照的人就是我。你们看到了吗？刚刚泡泡飘过来，亮晶晶的，这个时候当然要拍下来啦。拍照从来不是挑什么重要时刻，也不是非要拍出什么厉害的大片，就是想留住那些热腾腾的、细碎的、闪着光的小事。所以呢，我走到哪儿拍到哪儿。最近用了 vivo S60，相册里多了好多 live 图，还挖到了一堆新的玩法。它帮我把这些碎片拍下来拼在一起，变成了一本会动的 live vlog。
现在我就挑几张我特别喜欢的给大家看看。当当当，这张，翻到它，我都会回到那个安安静静的时刻，画质清晰到透过屏幕，我都能重新感受到那片海。4K Live 原相机，真真丝滑，真清晰。还有这张，本来啊，我只是想随手拍一个夏日午后，结果你们看，玻璃杯上的水珠、冰块的反光，全都变成了一颗一颗的小星星。夏天嘛，海面在闪，沙子里的小贝壳在闪，手腕上的手链也在闪，连包包都在布灵布灵的闪。这就是 S60的 4K 星光 Live， 像一个星光小鼓手，让你的一切都闪闪发光。这个谁能抵抗得了啊？哦，对了，还有一个更好玩的 S60的灵感去贴 Live， 随手把几张日常的照片拼在一起，再加上一个动态的我，简单又好玩。它可以在一张照片里变成2个我哦。还有这个看这张，操作很简单，想拼什么就拼什么，喜欢什么就去贴什么，把喜欢的一切拼在一起，这个就是生活的封面。我一直觉得 Live 的意义不只是拍的有多好看，而是过了好久好久都能用3秒钟回到当时的瞬间，把那些生动的、具体的、可爱的瞬间。所以呢，我也希望大家能够把那些很棒、很暖的瞬间全都装进 Live 里。就现在，按下快门，剩下的交给他就好了。好啦，以上就是我的海边 Live Vlog， 也是 vivo S60帮我记录下来的一个从头亮到尾的夏天。希望你们也能用 S60的灵感去贴 Live， 贴出你们的故事，用 S60的星光 Live 拍下属于你们自己的星光。我喜欢我有独特星光。一会儿再见啦，一会儿还有更多惊喜带给大家。谢谢小天带来。漂亮哦，你们也很漂亮。其实我特别喜欢 vivo 用影像记录的那些勇敢的、坚强的、成长的时刻。我觉得今天不光是 vivo S60系列新品的发布，还给我们每个人种下了星星点点的星光，让我们更勇敢地往前走。我也看到你们台下的星光了。最后我想说，因为临近考试了嘛，其实在我的社交平台上有很多考生给我的留言，他们说很担心，很紧张，很怕自己做不好。我想借这个机会给正在面对生活考验的朋友们说，不要害怕，不要紧张，勇敢乐观地面对未知，全力以赴地奔向未来。
我在这里祝福你们，祝福你们成功，祝福你们圆满，祝福你们每个人都能活出自己的光。要说再见啦，在这里，谢谢 vivo， 谢谢大家。用最热烈的弹幕邀请我们 vivo S60系列美学大使田曦薇小田，有请。哇哦，小田 ，Hello， 你好，来到直播间。你好，怎么称呼？是毛毛老师吗？哎呦，哎，小田老师 ，Hello。那我们先请小田跟我们直播间的朋友们打个招呼吧。Hello， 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田田曦薇，我来这里赴大家星光之约了。哎，我看到小田带着我们的新品星星海来了。哎，要不我们拿着星星海跟直播间的镜头互动一下，朋友们可以准备截美照喽。来，哇哦，太好看了，好甜啊！再次欢迎小田来到我们的直播间。那我们先请小田入座，哎，咱们坐下，慢慢聊啊。刚刚结束了这场发布会，感觉怎么样？我感觉大家好热情啊，而且就是这个 S60的新功能介绍的非常详细，然后让我非常想购入。你别说，我刚刚看完你的整场发布会，有被你狠狠的安利种草到。是不是？直播间的朋友们有没有跟我一样的感觉的，在弹幕飘起来啊？那其实今天的话呢，小田还给大家准备了礼物，对不对？对。今天来到直播间呢，我们会持续的去发放我们的星光福袋，悄悄告诉大家，还有 vivo S60元气版星星海的手机哦。那我们其实，在网上有看到小田拍的很多的一些生动的这种 live 图片啊，待会儿是不是在这个直播过程当中也会跟大家去分享一些拍摄的趣事？对的，对的，因为我最近用 vivo S60拍了非常多的 live 图，我觉得以后可以慢慢给大家分享，期待住了啊！而且今天的话呢是夏日 live 的一个分享，那怎么少得了夏日出片 pose 小课堂呢？那我们这一次的话呢，也会等会儿邀请小田给大家去现场教学，我已经在这里准备好学习了，是吧？那我们先聊到我们这一次手机的一个外观啊，因为其实这一次的话呢，咱们有3大配色，您手中的星星海，还有我们的初夏绿，以及我们的仲夏夜。那每一款的话呢，都带着不同的一个夏日氛围。哎，也想问一下小田，在你的眼中，哎，你觉得星星海、仲夏夜，还有我们的一个初夏绿，分别是什么样的一个感受呢？那首先从你手里的星星海。我觉得我手里的星星海非常的闪耀，就 bling bling 的，它好像，海面上铺着一层金光闪闪的钻石，对，非常的耀眼，然后拿在手里就非常非常开心，因为女生都会喜欢 bling bling 的东西，然后。对，我感觉这个更像是我的一个配饰，除了一个非常实用的功能以外，它可以作为我平常拿出去，哎，你看，就是一个社交，一个炫耀，我觉得非常有意思。我感觉拿在手上就会觉得时尚单品的一个感觉。而且这一次呢，这台手机是把一个星河揉进了我们的一个手机的背板，在转动过程当中就会有那些星星点点，就像刚刚小田说 bling bling 的。对，而且它是流动的，大家可以看到。是，所以如果说大家是喜欢这种比较温柔浪漫的一个配色，就可以去 get 小田手中这一款星星海的一个配色啦。那聊完星星海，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款。这款初夏绿，当时拿到它，因为我看到你拍了一组很有生命力的那个照片，你当时拿到它的感觉是怎么样的？我觉得初夏绿给我的感觉是清新的、治愈的氧气感，就是感觉好自在，就呼吸都顺畅了起来。而且夏天嘛，人是视觉动物，看到这种颜色会觉得很清凉、很清爽。而且有没有发现这个颜色很显白？对呀。拿在手上的时候，感觉一个时尚单品，一个吸睛道具了，对不对？对。那如果平时你拿这台手机，你会想说穿什么样的一些服装会更适配一些呢？我觉得就是很氧气的。如果衣服材质的话，我会选布料或者是比较自然的材质。如果是颜色的话，我可能会搭配跟它接近的一些饱和度比较低的颜色。
那最后的话呢，我们还有一个配色啊，就是这一款我们的一个，我手中这一台。这一台的话呢，我们的一个仲夏夜，来，我们这个初夏绿我先帮你收好。来，这个仲夏夜的配色，当时拿到的感觉如何？我就觉得它很有质感，当时拿到手里，我就觉得它非常适合我爸爸。就是感觉这个颜色是所有人群都通用的一个对，非常有质感。我觉得女生拿起来很酷，男生拿起来也更酷。对，就像，而且它有一种海边傍晚的感觉，所以就是那种夜，对，夜幕刚刚降临，那种很松弛但是又很治愈的感觉。哎，说的太好了，看得出来啊，小田是对我们的 S60系列有着非常通透的一个了解啊。那今天的话呢，我也给你准备了3个道具，你看、这边的话呢有贝壳，有绿色的一个信封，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准备的一个露营灯啦，是待会儿的话呢，就请小田呢拿着我们的这3款手机，你可以去看看跟哪个更搭配，然后呢分别来进行到一个夏日 pose 的教学。那首先就先从你手里的星星海开始吧，你觉得挑哪个道具跟它会更适配一些呢？我觉得星星海搭配贝壳会非常漂亮。那这一次如果教大家这个夏日 pose，你给大家如何去拍一张？那我可能就会想把 bling bling 的贝壳和星星海捧在脸上。太可爱了，朋友们，赶紧截图，记得来评论区交作业了啊！这样子一看就感觉非常的温柔，好好看。都截好图片了吗，家人们？记得来我们的直播间评论区多分享。那看完了贝壳之后，下一个就是刚刚你说的非常有氧气感的这一款啦，我们的一个初夏绿。那你会选择哪个道具呢？那肯定是绿色的信封跟它做搭配啊。那看看这一次你会教大家如何去摆出一个夏日的 pose 照片呢？因为我觉得初夏绿有一种文艺感和这个信封非常适配。如果要摆 pose 的话，我可能会就比较自在，就放在这里。来，就感觉在等待某个人。朋友们。赶紧 get 初夏绿，可能小田等待的某个人，就是屏幕前的大家啊，截好美照了吗？好，那我们最后一个的话呢，就是非常有氛围感的这一款了，我们的这个露营灯，那当然就是要跟我手里这一台，对不对？是的，我们的仲夏夜，看看小田这一次会教大家如何摆我们的夏日 pose 照片呢？我觉得这个露营灯肯定是用在露营，对不对？然后露营的时候会有很多萤火虫，这个时候就会拿起我们的 vivo S60的仲夏夜手机去这样拍它。哇哦，来咔咔咔，朋友们赶紧接下来这一路啊！那这个的话呢，就是我们的小田教给大家的3个非常日常简单的一个 pose。像我这种平时拍照只会比耶的人来说，感觉一下子就已经学到了万能的拍照姿势了，包出片的。而且我觉得重点是，不仅姿势重要，设备也很重要。对，其实都是很简单的动作，但是用 vivo S60拍出来的效果可能会更加生动一点。是的，所以大家的话呢，如果要 get 小田同款，那么抓紧去下单喽。那 pose 教学完了，接下来就是我非常期待的一个环节。我这台仲夏绿其实里边呢有准备到小田给大家拍摄的一些可爱有趣的 live 照片啊，咱们来看一下这3张照片。也等会儿呢，也想请小田在这个过程当中分享一下你当时拍摄发生了什么有趣的一些小故事，可以吗 ？OK， 好，那我们先看一下第一张。第一张我超级喜欢，我也看到很多朋友也在去用这个照片分享啊。这个就是这个我们的灵感去贴，就是大小人物的一个效果啊。那当时在拍这张照片的时候呢，是怎么构思这个效果的？其实就像要一个大的我和小的我的对比，对，因为一键抠图非常好用，其实不用担心它的步骤会复杂，随手就能玩起来。当时就真的是突然一个想法，觉得我能不能跟小小的我、大的我和小小的我互动一下，然后摸摸头什么的。我觉得大家也可以用起来，因为其实发朋友圈还蛮多人点赞的。肯定的，这种照片我觉得要比就是一张普通的照片很多，要有趣很多，要生动很多啊。去贴 live 呢非常的实用，像大家如果说出门旅行呀，或者说记录日常的一些点滴，随手一做，普通的照片也能够变得非常的生动有趣。那第2张呢，也是我们刚刚小田有教大家拍的那个用贝壳跟我们的手机一块合照的这一张。
哦，对，这张就是海边的那张照片啊。对，这张的话呢，其实用的是我们的一个4K 原生感的 live 拍的。那当时拍摄的一个过程当中，有没有发生什么有趣的小事儿呢？有，因为当时海风很大，然后海风咵咵往我的头发上吹，但是非常灵动，然后这个时候就被摄影师记录下来了。所以说每次翻照片，我就能闻到咸咸的海风拂在我脸上的感觉。我觉得，那一刻的生动和画面感是，vivo S60能够带给你把它留住的。是，我觉得在翻看这张照片的时候，就会感觉这种鲜活感啊，特别的戳我，仿佛好像当时我也在现场看到了你在被海风吹起这美丽的一个瞬间。那除了这个之后呢，我们还有第三张。第三张我超级喜欢，这张的话呢是用的我们的一个4K 的星光 live 图片。来，小天你看，这张的话，你看我们后面的海都在 bling bling 的，对，但是我有发现一个细节，怎么想到把墨镜放到椰子上的？我觉得很酷。你别说，我觉得特别的有意思。对，你看这张照片。这也太可爱了吧！对，因为我想把所有夏天的元素放在一起，我想拍 bling bling 的大海，想拍甜甜的椰子，想拍酷酷的墨镜。我觉得把它们放在一起，就是一种夏天最直观能给我带来的感受。当然，其实还有一个玩法，就是大家可以把灵感去贴一起加上。就是把椰子玩贴图，我觉得这个太有意思了。大家可以上手去体验一下啊。那其实除了海边呢，我们这个星光 live 其实在夜晚的，比如说这种路灯呀，或者说咖啡馆里面的灯光呀，用咱们的星光 live 去拍，都会有那种 bling bling 的一个效果，特别好看。那现在在生活当中的话，有没有去体验过这个星光 live？有，我遇到好看的光影，像我昨天来海边的时候，有一种晚霞和大海融在一起的感觉。粉的时候非常粉，然后蓝的时候很蓝，然后把它们拍下来了，我觉得太漂亮了。那期待小田多跟我们分享一下你用 S60拍出来的一个照片。那其实像生活当中的很多的一些浪漫的瞬间，都值得被大家好好的去记录。对了，再次提醒大家哦，如果大家想 get 小田同款的话呢，一定要抓紧趁现在去下单。点击左上角，小田还给大家准备了我们的 vivo S60元气版星星海手机哦。对，希望大家多拍 live 图，记录生活，分享生活。是的，而且我发现就是不管刚刚是7天 live、星光 live，还是我们的一个4K 的原生 live，拍出来照片都有你自己独特的味道，就是很松弛、很自然、很真实。对，其实我觉得拍照的时候不是为了完美，而是为了记录当下的自己。其实我最近有录忙忙碌碌寻宝藏的第2集，然后我一直用的就是S60，我感觉它拍出来的东西非常舒服自在，就是不用假装，不用刻意，就这样记录我和朋友在一起的时光。我觉得好好啊。有没有朋友们有没有狠狠的被安利种草的？有啊。那也期待小田多跟大家分享在拍摄过当中用我们的 S60记录下的每一个精彩瞬间。那其实聊到这个发光，从我喜欢我。有独特星光这句话呢，当时我一听到，就是我相信大家跟我一样，就是会感觉一下被触动到了。因为小田很温柔的一个声线去搭配这样的一句话，特别的触动人。也想问一下小田，就对你来说，你觉得什么才是属于你的独特星光呢？我觉得对我来说，独特的星光就是你不用和别人一样，你不用非常耀眼，不用非常完美，而是你认真的生活，敢于做自己，其实那一份光芒在生活中就是独特的。我觉得就是因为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光，所以聚成了如此精彩有趣的世界。我希望大家都能找到属于自己的那份光芒。是的，朋友们，小冉说的太好了，非常认同。就是我觉得每个人都有自己很独特的一个星光，每个人都值得被好好的去记录本就闪耀的自己。就像小田和我们分享的，用我们的 vivo S60去拍的这些 live 图片，刚刚在看的过程当中，我仿佛也能够切身的去体验到当时小田的心情和我们场地的一个温度。也想问一下小田，那在生活当中，你觉得有哪些小事儿会让你觉得这就是我的星光？我的星光就是很自在、很舒服、不被定义的瞬间，就像我昨天拍到的落日，街头的小吃，或者是我跟朋友的自拍，或者是我拍朋友那些快乐的、有趣的瞬间，我觉得这个就是
独特的星光。哎，那聊到美食哦，经常有看到小田跟大家去分享美食。这次来到海南，有没有体验到当地的美食？有，什么椰子鸡呀、糟粕醋火锅。哎，我也想当大家的这个嘴替啊，就是替我们的厨师长们呢，替我们的小田去传达一句，就是工作再忙也要好好吃饭，好好照顾自己。那我们的直播呢也要接近尾声了啊。那我们现场我们的直播间里边呢也有很多支持小田的粉丝，很多的粉丝呢也有在网上去分享他们自己的一些星光故事。有勇敢做回自己的，有向着热爱奔赴的，每一条都代表着他们自己的热爱。那小田在直播间有没有什么想跟大家说的呢？其实我每一次都很珍惜可以跟大家对话的机会。我在这里想说，借着 vivo S60新品发布会，想跟大家说，你们也是我的星光，我也想成为你们的星光，在你们疲惫的时候想到我，会让你们觉得充满干劲；在你们难过的时候想到我，会觉得开心；在你们迷茫的时候想到我，会更加的坚定。希望不管你是在学习还是在工作，每一个阶段的你都能活出自己的光。谢谢小田啊！大家有没有接受到小田的一个心意？在这个初夏呢，也希望大家可以去用我们的 S60记录大家每一个生活当中闪耀的自己。也希望大家呢手里有星海，我们的眼里永远有星光。再次感谢小田来到我们的直播间，奔赴我们的星光之约，也和我们分享了这么多有趣的一些小故事。欢迎小田呢常来我们的直播间。那我们一起跟直播间的朋友们说拜拜喽！拜拜啦！